最近啊，朋友分享了一篇文章，里面提到了很多很有趣的日本的地名，然后我在这边也想跟大家分享。日本的地名呢，很多都很奇怪，像那篇文章里面讲说，有些地方叫做我孙子，所以如果你活在这个地方的话，你住在这些地方的话，人家问你住在哪边，你要怎么回答他呢？哎，听说你最近搬到日本了，还好吗？你住在哪里？住在下厨毛。什么？下厨毛？哎，听说你搬家了，你搬到日本哪了？我搬到特牛。什么？特牛？是特牛逼的特牛吗？哇，太幸福了，又要去日本玩了，你要去哪里玩？我打算去女体入口。什么？女体入口？所以日本真的有很多很有趣的地名，对不对？嗯，下次我碰到什么有趣的事情再跟大家分享。先这样咯，下次见，拜拜。